早前因今年超强台风天兔而被迫改期的容祖儿 Move Live 广州演唱会日前终于圆满举行。女主角 Jo 与容祖儿当天更以一身白色连身蓬蓬裙现身，带上她的白色小熊助手，尽显可爱甜美。与以往演唱会不同的是，Jo 这次在广州的小型演唱会特别重金聘请了由10人组成的管弦乐团，加上地点选择在星海音乐厅，音效无懈可击。如此新鲜的合作，让 Jo 在舞台上忘我表演，台下观众更是听出耳油。成為小小的愛侶，平淡裡能多相聚，多相隨。即使分手要有收養，今天晚宴就由你負責。這結局美麗過真相，這結局更善良，毫無殺氣。优酷娱乐张博广州报道。